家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分享的一个汉字是天。天这个汉字，它在甲骨文里面有好多种写法。一种写法呢，就是大小的大，这个大小的大上面加一横。还有一个呢，夫，就是丈夫的夫，天字这个字也再加一横。还有一种那个写法呢，这个天呢，它是这样，在这个上面，这个不是一横，它是加了一个像一个方框框一样的。另外有一块呢，这个上面再加一横，等于夫字上面再加了一个空框。这个甲骨文里面，它基本就是这样子写的。这个天这个字的本意，在那个《说文解字》里面，它有解释，它有两种意思。一天，它是点也，所谓点，就是指的人那个头。死亡的最高峰，人的最高峰是什么？就是脑袋吧，这是一个意思。第二个意思呢，就是我们头顶上的天空。所以在那《说文解字》里面解释这两个意思。因为就是在上古时候，就是我们是古人嘛，他的这个自然界的一些认识，天、日月星辰、风雨雷电等等这些自然界的一些谜，他们的认知。都是局限于什么呢？神这样一个范畴里面，所有的这些东西都是归天管的。这个天就是万物的主宰，所以有这样的一些称呼，也称为天地、天老爷。当然了，封建王朝那些统治阶级称自己是天子，但这是呢愚弄老百姓、统治老百姓的一种障眼法。这是另外一回事情。下面呢，我来把这个天这个字它的各种文体的写法，我来演示和大家一起分享。天这个字在甲骨文里面一块呢，它这样写，这个表示一个人，人上面加一横，就是头顶上面就是天。第二块呢，它就写成这样，这是一个夫，丈夫的夫。这是个丈夫的夫上面加了一横，还有一个写法呢，就算是写了这样子一个，人顶上那个圆的是个头，头就是天，对吧？头是最高的部分。第四款写法，它上面写了一个方框，就是头上的这一片天。甲骨文它写是这样，在经文里面，它也是有很多有块名出现的。第一款也写的这样，这个天。第二款里面呢，它写的这样，这是第二款。第三款呢，它写的这样，也是一个块面。
天这个字呢，它的在经文里面写法它有好多款，也会选了这样的四款不同的样子。这个字在小篆里面它基本是甲骨文的那个第一款的写法，它这样这儿写了一个人，小篆写是这样。这个字我们注意啊，不要把它看成我们现在跟那个写的那个甲乙丙丁的丙啊。对，这个字在隶书里面它写成这样。所以在楷书里面呢，它就是由隶书演变过来的。所以楷书这个字它写成这样。楷书写成这样。天这个字它的本意刚才我们就是说了，就是有两个。一个就是自己的人头是殿最高峰，还有一个就是头顶上的一片天。好，今天这个字呢就和大家一起分享到这儿，谢谢你的收看，再见。